姗姗。雨后，我和爸爸到田野散步。爸爸每走一步，都留下一个深深的鞋印。我轻轻地踩上去，当我的脚踩在鞋尖，后面还差一点儿。当我的脚踩在鞋跟，前面还差一点儿。当我的脚踩在中间，两头都还差一点儿。爸爸的鞋印呐，怎么这么大？看来我只有穿上爸爸的鞋，才能走出这么大的鞋印。